天下大乱，侠女心怀正义，不畏强势，奋力改变时局。如果要我无情无义咁生存，我宁愿同佢哋一齐死。百姓受难，福克王爷忍辱负重，暗中潜伏，抗衡朝中奸臣。意外邂逅，面对内忧外患，两人又如何经历重重磨难，联手制敌，展开一场乱世之恋？感受南哥。